山风轻摆尾，别笑啊，下落花随流水，如果擦拭曾经拥有轻缓我的眼泪，屁股往哪扭啊，一左一右，来再来一遍，被羡慕的人一左一右是吧，终于被砸碎，做一场宿醉。你最喜欢谢薇衣柜里哪一套衣服？哎呦，我万没想到，哎呦，干嘛呢？大明吧，是鹿，不愧是鹿，让我达成。那先生是先生有被表白过吗？我当然有被表白过。那个张小宁只追求过张哲，是吧？有这么一回事。哎呀，那都是阶段的，我相信找到了他自己的。说就是我，张大人，干嘛呢？在这儿，那怎么会错呢？你现在也许。